川普为什么在这个时候要放出这个新闻出来？最大的原因就是他不希望回归到6项保证的问题。就是之前有一些民主党的一个就直接说，你川普这违背了6项保证，你这个川普呢，你是跟中国已经谈妥了才决定要军售，他绝对不希望烙这样的一个画饼给民主党。因为最直接的就是说，好，不管有没有让美国再次伟大，不管今天这一个农业州买的这个大礼包有没有，可是接下来他要面对最直接的问题就是期中选举，期中选举的一个状况会不会反而让民众对于你川普领导的共和党更加的反感？那最后让川普形成一个跛脚政权。因为这个川习会马上就要登场之前，也看到是中间有一个联动，是美台军售会不会因此有一些变数？因为呢，路透引述了知情人士啊这个说法，他们独家报道指出说，总价大约是140亿美元啊，折合台币是4500亿的这个军售案，包括有什么呢？有先进拦截飞弹在内的啊，这个对台军售案的方案都已经准备就绪了，但会不会成为到时候川习会的角力之一？因为呢，只要川普批准这个对台军售的方案之后呢，就会进一步公布，而预计时间就会在月底这个川习会之后来对外公布。那报道也说呢，这将会是如果真的公布以后通过以后，会是台湾史上最大规模的军购交易。啊，这个方案内容呢，主要是爱国者3型的飞弹，还有呢，包括国家先进防空系统啊，也就是 NASAM 这个防空飞弹相关的内容。但中方的外交部发言人郭家坤对此则回应表示说，中方坚决反对美国向中国台湾地区出售武器的立场是一贯明确的。好，所以现在看起来，这个最后的发展呢，倪老师觉得会不会是中国照骂，美国照卖，台湾照买的一个另类平衡？但是我们合并最近的伊朗的一个战事来看哈，刚刚大使也特别提到了这个鹰击12的出口型的版本 CM302反舰飞弹，到目前为止中方的说法是都还没有卖，好，那会不会用这个方式来作为一个反制中间的联动？我们先说这一个中国会不会卖给这伊朗这一个鹰击102好了，鹰击12。可我这个人会认为，就算他要卖，但是你要运进去，你要怎么运？这个你要走陆路吗？还是其实现在已经说实在，现在是一个远水救不了近火的状况。你现在的一个中国要提供任何的武器，或许无人机是最实在、最有用的一个方式。那你说你现在这个时候才提供这一种鹰击12这一种飞弹的话，我会觉得是一个远水救不了近火。所以其实说今天这2件事情，或许是有一点我们必须把它分开来看。中国对伊朗的支援是不是要透过军售，还是透过其他的提供无人机？我觉得这比较有可能。但是就一个美台军售的一个角度来看的话，的确是他卖他的，他骂他的，他讲他的。可是其实的一个彼此之间的互动，我们也可以去看到，川普为什么在这个时候要放出这个新闻出来？最大的原因就是他不希望回归到6项保证的问题。就是之前有一些民主党的一个就直接说，你川普这违背了6项保证，你这个川普呢，你这一个你是跟中国已经谈妥了才决定要军售，他绝对不希望烙这样的一个画饼给民主党。因为最直接的就是说，好，不管有没有让美国再次伟大，不管今天这一个农业州买的这个大礼包有没有，可是接下来他要面对最直接的问题就是期中选举。期中选举的一个状况会不会反而让民众对于你川普领导的共和党更加的反感？那最后让川普形成一个跛脚政权，这个是现在川普最怕的一件事，因为其实还没有跛脚，还没有出现这些状况，在去年就发生过了，他的一个预算嘛，总预算这个没有过，所以联邦政府要关门，那一次关门就延长了快这个史上最长的一段时间。这个关门对于今天大家对于川普或对于共和党，甚至是对于你自身本身的一个势力，或者是你本身的一个声势来说，绝对是一个打击啊。所以其实现在对川普来讲，他为什么这个时间点要去宣布说出售这些东西，是有他政治上面的一个考量的。而且这个政治上面的考量，我们接下来也可以去合并到中国这一边，会不会也有人担心是不是会有军演啊什么等等的。可是我个人会认为，这是出售的是防空飞弹。跟海马斯不太一样，所以其实对于中国来讲的话，你美台军售，如果你没有去踩到攻击性武器的这一条红线的话，那基本上两边是可以有一个彼此的一个默契。是，现在其实马上要到3月底哈，3月底那到4月2号就是全球关税对等关税要满1年的这个时间了。那当然，这个最近在关税满1年之前呢，也看到美国贸易代表署最近也出招啊，那抛出了一个震撼弹，他们正式呢对于台湾
中国大陆还有欧盟总共有16个贸易伙伴启动了301条款的调查，准备要重手打击长期针对产能过剩跟不公平补贴问题啊，要来做一些事。那先前这个全球关税计划呢被判定违法，所以呢，川普政府呢就马上转向法律基础更稳固的，用这个1974年贸易法，也就是122，那试图呢在7月临时关税到期之前呢，先帮美国制造业再建一个新的防火墙。中方商务部呢13号也针对美国要启动这个301调查回应说，美国的做法呢是典型的单边主义行径，也表示中方将会坚决捍卫自身的权益。最近提到这个301啊，大家也在跟这个对等关税来比较哈，它会比对等关税的威力更强，还是说其实看法现在好像是说差不多？哎，老师觉得呢？第一个，美国从一个3.5%这个国家哈，变成一个15% 的以上的关税国哈，所以全世界最大的先进国有一个开发中国家的关税率哈。那目的就2个，第一个是解决政府贸易赤字，第二个是发展美国的民族工业。制造业在美国占 GDP 要从9%拉到15%到20%，变成全世界最大的制造国。那关税就是设在这个10%到50%，最低的英国、新加坡贸易顺差国就是10%，最高的这个 adversary 中国就是50%，因为超过50%以后没意义，就是 diminishing return。那不管是 IEEPA 也好，301也好，只是一个说法跟一个手段。但是我们来看哈，简单数学，从中国出去，假设是1块钱，到美国消费者价格弹性应该是4块钱，也就是说，如果40%的关税到美国消费者手上应该是10%，超过10%就是一个利用通膨预期做一个价格的哄抬。那整个供应链里头有上游的原料制造跟出口商在中国嘛，哈，在美国有进口商品牌通路到消费者，原则上大家都要分摊一点。但是最终是中国的工人分摊最多，为什么？他面对的是中国产能外移没工作，或者说他工资砍半，达成这个效果。那中国的国策要做改变，人口是美国的4倍，不应该用1/4的价格出口到美国去。中国过去的政府补贴造成这个产能过剩，现在应该是要补贴人民扩大内需，它可以用1/2的这个价格。就输给美国1/2的价格，就可以创造一个美国2倍大的内需市场，所以整个国策需要做改变。3月底4月初，中美2强的元首习川会现在也是备受全球的关注啊。那么中国大陆外长王毅呢，最近在两会记者会上也表示说，今年是中美关系的大年，高层交往的议程已经摆在我们的桌面上，而现在需要做的是呢，双方为此做出周全的准备，营造适宜的环境，管控存在的风险，以及排除不必要的干扰。美国财长 Bassett 呢，也就会在下礼拜，也就是15到16号，跟中国大陆国务院副总理何立峰在法国会晤，预先为3月底登场的习川会啊，经济议题呢，一些相关的议题要先进行磋商。彭博也报道说，3月已经过去一半了，但是到目前为止呢，中方还没有恢复采购美国的大豆。路透也报道，川普在2月和习近平通话之后表示，中方正考虑把这一季美国大豆的采购量提高到大约2000万吨。可是对于这样的一个说法，中方目前都还没有进一步的证实。那我们怎么看呢？这个在大陆这边，目前对于川习会在即这一张仍然压在手上还没有打出来的大豆牌，大家是怎么看这件？我觉得现在这个川普现在面临自己最大的考验了啊，就是说，你如果这场战争你也没打赢，还继续打，然后3月底又到了，你非要到北京，你有什么底气？你是求习近平主席说来协调一下吗？来调解一下吗？所以中国大陆来讲的话，就变成就是说。对美国现在牌是非常的多，很多牌都是川普自己打坏的。对，现在基本上能够跟所有世界国家都还能够通上话的，都还能够得到别人信任，愿意你帮他助他一臂之力的。全世界而言，只剩下中国大陆。美国现在的这个很多人都是怎么样？不是落井下石啊，而是隔岸观火啊。欧盟国家不都在隔岸观火吗？那想落井下石的不是很多吗？对，看美国笑话的都很，那怪你
就多行不义嘛。而且原本这个川普在到中国大陆访问之前，包括先前对委内瑞拉出手，到最近的对伊朗动手哈，其实是不是盘算的就是透过这个能源上面能够有一张牌？结果现在打的也是一塌糊涂。川普当然他做事一定有他自己的理由啦，不过我觉得这个现在这个打伊朗的话，纯粹是他在见到一次一个饵，然后呢他没有深思熟虑就赌下去了，就把那个饵吃下去了，结果没想到这个饵是毒饵，这就是伊朗的这个饵是什么呢？就是说可能以色列告诉他，我今天我可以把他一网打尽，40几个头都弄了，那你要不要加入？对，美国就加入啦。对，你前2天才跟人家谈判呢，你在谈判桌上还谈得有这个好，这不收获很多吗？对，不讲武德到这种程度，在谈判时候跟人家就出手打人家，可是你期望的东西都没有实现嘛。对，所以川普我觉得他当年会在这个大西洋城开赌场，我觉得他就是很相信赌博。可是你要记住他的大西洋赌场是垮掉了，所以他是一个烂赌徒。那我现在甚至怀疑他的一生都是在这几个关键点，他做了赌博式的决定以后，他尝到甜头，所以他在很多时候就是愿赌。政治人物你不能赌，你要100%。美中两国元首的川习会，美国媒体在画面当中，我们看到这个 Politico 呢，他们报道说，川普预计在4月份的第1周出访北京，和中国大陆的国家主席习近平要来进行会晤。而目前呢，甚至还有说这个日期有可能会提前到3月31号，那么川普就会先到北京。好，那么 Politico 呢更预告说，今年可能会有4场川习会，在画面上特别整理给大家，包括了4月就是川普的访中行，还有11月在深圳的 APEC 领袖峰会，12月在迈阿密的 G20， 以及呢，川普先前在2月8号预告了习近平呢，在接近年底的时候呢，他希望能够邀请习近平到白宫来进行访问。而在下面看到淡江大学的教授张武岳老师呢，两岸专家他就这么的分析他说川习会就是4月份要登场的川习会当中一定会谈到台湾议题，而重点呢会放在如何避免美中关系因为台美关系的强化而变得更加紧张，甚至会引爆。首先请教黄老师川习会目前看来似乎没有太多的变数因为不管是美国也好，中国大陆也好，都希望能够如期的登场。可是美中双方各自需要对方给出自己的交换条件或内容，您觉得有哪些？我们从过去外交或两岸的这个实践上来看目前还没有讲说不会发生川习会，我们就可以假设它还会存在，对，但是我们不能乐观的假设它就会发生，随时最后一刻都可能会有变化，所以我们现在大年嘛，我们先假设了，这个事情先说些好话，对，事情好像还是不会破裂的样子，对，也就是4月甚至3月底会进行川习会。当然，我个人是目前是比较怀疑啦，3月底进行川习会因为中国大陆有他自己内政上的一些安排等等的。那当然更不用讲说中国大陆跟美国还要针对某些关键性的议题，至少要有一定的共识，他们才会坐到会议桌上来，所以这个都需要点时间，所以我只能说，反正机会是有，我们再继续看一看。那在川习会的这个过程里面，我觉得大概5大议题是一定跑不掉的啦，我把它简称叫做台农能投关。台湾一定嘛，农产品叫中国大陆多买一点嘛，我们通常叫黄小玉嘛。第2季2500吨。对，好，再来呢，能就是能源，那中国大陆在能源这一方面，是不是要给美国一些相关的合作或者是技术的这个合作等等的？当然不会是绿能，川普对这没有兴趣。那投是什么？就是希望中国大陆继续投资美国。虽然说大家都觉得中国大陆经济在放缓当中，但是川普不管。觉得你有钱，你有外汇存底，拿出来拿出来用对，所以台农能投关，当然就是最后一定会讲到关税嘛。中国大陆现在被川普课的关税相对还是高的，那中国大陆应该也会主动希望川普撤销这些不公平的关税。前段时间特别针对关税的部分有在预判说今年美中双方可能还是延长休兵，有这个可能。延长休兵的意思到底是说关税就维持这么高，
还是说他们会尽量想办法降低关税？这个目前看不出来，所以我觉得，现在应该差不多啦，因为过年期间啊，中国大陆大概也没有太多的心思去跟美国谈这些事。但等过完农历年之后，我想美国跟中国大陆在关税这方面一定会是一个会谈的焦点，因为你总不能说川普到了北京谈了半天，关税一点都没有动，那习近平的面子往哪里放？所以我觉得这个是一个可能要去试探的点。好，您刚刚提到台农能投关，其中第一个是台哈，对，觉得台湾议题，中美双方在谈这个议题最大公约数是什么？我觉得就是让台海不要产生武装冲突，这是两边最高的共识。特别是像川普，有人说，他用兵了委内瑞拉，他在伊朗那边现在军队也摆在那里了，台海难道他不会吗？是，我觉得川普他真的还是奉行他自己所谓的川罗主义了。也就是说，反正美洲就是我美国人宰制的美洲。那但是除了这个之外，川普在其他海外地方，我不觉得他真的那么想要动用直接的，不管是海空或者直接陆战的力量进去。所以委内瑞拉是因为他在美洲，那这个状况不一样。对。可除了美洲之外，我觉得川普这个思考是比较多的。那而且我们也必须看，中国大陆在很多时候对台湾的政策或对台湾的谈判，其实底线思维是很明显的。你一定不能做到什么，譬如说你不能支持2个中国、一中一台，不能支持台独，我才跟你谈。对。那像这些底线思维，还有中国大陆，我们看美国过去的官员他们出的如何跟中国人谈判，他讲中国人是讲中共这边，他们的结论就是中共一定是先给你施压，调子拉得很高，拉到后面他们要让才会让，但是他会给你很多的压力，然后找老朋友来跟你讲。说你就让一下吧，等等的，套关系。所以这些东西都是中共从过去1960年、70年他们文献分析之后，美国官员结论写了书，到现在我觉得很多时候都适用。所以中共对于台湾的这个所谓底线思维，是一定会对川普政府很清楚的讲出来，但是很快讲就是说，那川普政府会做什么？我觉得可能就打哈哈，我很尊敬你，你就好好处理台湾问题，只要不要打仗就好。对，我觉得大概会先这样带过去。美方应该也很清楚，说唐罗主义在美洲也许适用，不过到了亚洲会不会就捞过界了，甚至可能不能适用哈。那当然，这个在亚洲它就需要有别的这个来代理啊，包括像我们现在要谈的就是日本呢。4月份这个川普访中之前呢，他就先预告了，他说呢，他在3月19号这一天啊，目前是定在这一天，他说他会先跟日本首相高市早苗在哪里呢？在白宫见面啊。他就对外界讲的是说，我期待3月19号欢迎高市首相到白宫。那特别呢，日本这次我们知道，在2月8号这一天，国会就是众议院的大选改选之后呢，高市早苗所领导的自民党呢，跟日本维新会组成的执政联盟，在众议院465席当中拿到了352席。选得不错，因为呢，这个自民党本身的席次啊，也从原本的198席大幅增加了118席到316，那已经跨越了众议院2/3多数的310席的这个门槛，可以说是取得空前的胜利。那也有人说是创下了1950年2战以来啊，在日本国会算是空前的胜利啊。但这个空前的胜利，现在让高市早苗在3月19号这一天要到白宫去跟川普见面，但大家好奇的是，两个人会谈些什么？有没有特别要确认什么事情？台湾海峡和平安定的重要性这一句话一定会放在去，而且他们一定会发生，就会公告一个叫做日美首脑会谈的一种公告。然后我们又会看到 G7的一个国家里面，除了美国跟日本，那美国可能就要去跟中国做会谈。好，其他的国家的话，最近都会往中国跑。那这个情况会让日本的角色会更重要，因为大家都往中国跑之后的话，日本他没有办法去，或是不想去，反而对中国而言是一个很大的一种挑码。然后日本去跟川普讲，他一定会再讲一件事情，就是所谓的强韧的日美同盟要再确认，就确认日美关系，确认这个不会动摇。那这个不动摇之后的话，就会让中国有一种压力出来。然后在我们又会看到说，他会谈到就是稀土的问题了。那日本的话，他在南鸟岛已经有找到稀土，也挖出来带回去了。那带回去之后的话，自己去开采，
可能成本有时候过高，那他会跟美国或是其他国家会一起去来开采这个稀土，是这个是他一定会去谈的一个情况。然后另外一个的话，他一定会讲到说，中国在一些威压上面，特别是在军事的威压上面，美国跟日本必须要怎么样去一个合作的。然后另外一个日方会担心另外一个点，就是他这一次去的话，在防卫费是不是美国的川普总统会直接跟高市首相说，你那个防卫费现在是2%，要不要拉到所谓的3.5%，或是说3.5加1.5等于是5%，会不会直接讲出来？可能会用暗示的，可能不会暗示的。然后另外一个就是我们看到直接投资美国，因为日本跟美国答应的是5500亿美金，第一波已经差不多固定出来了智者大臣已经去跟美国有一个商量了。还特别再跑一趟，对啊，因为第一波已经差不多谈，我们看到的应该就是所谓的火力发电或是人工钻石啦，或是原有的这个输出，可能是如果谈得不错之后的话，高市自然就会去，然后我们就会看到美国一定会要求日本不管你在防卫费上面是不是有真正的讲出多少出来，或是说你自己讲出多少出来，他一定会要求你的一个角色。必须要再增加你的一个角色了，这个防卫的力量你必须要再去做一个增加。那你要一些设备上面的话，你的武器兵器上面的话，你要做一些什么？然后高市应该会跟他讲，我们的所谓的安保三文书，我要做一个调整。这个大概会去跟他讲的一件事。还有的话就是他们的武器输出我们看到的是5类型会废除，这也会跟美国讲。之后日本的武器可能是不是输出到什么国家，安保是输出到什么？还有他应该会跟他们讲说，我们要成立一个叫做那情报的一个局官国家情报局，这个应该会跟他讲。还有他大概会跟他讲说，我们可能会再成立一个就是间谍防治法，我们台湾是翻译成反间谍法，但是他们讲间谍防治法，那只是说防止，但是我没有说要去反这些东西，特别是他会在台湾议题上面应该会讲出，就台湾海峡和平安定的重要性，这句话应该都会放上去的。老师刚刚讲安保的部分，等一下我们要特别来聊就是日本在高市大胜之后可能要面临到的就是修宪的这个问题那但是刚刚提到有另外一个重点，也就是呢，在这个赴美投资的部分因为前段时间已经看到川普已经有点不耐烦了，就是说你承诺要来赴美投资，可是呢时间怎么感觉上一直在给我拖延这部分恐怕也是高市在见川普的时候呢，也许会面临到的一个压力。好，那《金融时报》就是2月份也曾经报道说，川普政府呢现在有压力的不只是日本，台湾也是。继2025年底公布创纪录的对台军售是111亿美元，折合台币大概是3000亿左右。这个军售案之后呢，又在为台湾汇整包含爱国者飞弹 NASAMS 地对空飞弹系列的新一波军售规划，规模高达200亿美元折合台币是6000亿，所以加起来的话大概是9000亿台币左右。那《金融时报》也报道说，中方对于这项新规划的军售案表达了严重关切，而且已经告知美国，这个军售有可能会让川普4月份访中行出现变化。但部分美国官员认为中方只是在虚张声势，并不会真的取消这个川普的行程访中之行当然，这个刚刚黄老师讲说，不到最后一刻，你真的很难说它会举行还是会被取消。可是怎么看这件事情，这真的会是一个最大的变数吗？我个人会认为军售它不会是最大的变数。当然说，你说这川普他要去这个访中会不会有变化？我觉得也很难说，有可能会有变化，但是军售不会是最大，因为其实我们可以去看到，在这个访中之前，其实更重要的就是高市早苗跟着去美国嘛，这个高川会，或者是我们必须说，不是说讲高川会就不好听，应该说这一个美日的一个峰会，应该就会在这边先会举行。那在美日峰会的时候，应该美国会对第一岛链或者是印太这一块的局势有了一个新的一个定调，因为其实对美国来讲，最重要的就是日本，它在第一岛链在亚太这一边最重要的盟友就是日本那你说这一个军售，为什么我会比较大胆的去说军售应该就算有变化也不会是军售？因为这一次的一个武器其实没有去踩到中国的一个红线。我们想上一次为什么在这个去年2025年12月的时候，那一次中国要用这个正义使命这么大的一个行动来去回应美国的军售，主要的原因就是因为海马式出售，海马式是可以直接从台湾的一个本岛
打击到福建沿海的武器，已经不单是防御而已，对，它不是一个防御性武器。可是如果今天我们看它这一次主要的这一个军售是爱国者飞弹，爱国者飞弹跟这 NASA 的地对空飞弹的一个系统，它或许有一些新的整合效果，但是不是第一次卖给台湾。同样的，它是防御性的武器，它其实是一个反飞弹防御系统也好，或者是防空系统也好，它是一个防卫型的武器。总而言之，就美国来讲，它没有去踩到中国这一块的一个红线，还没有到红线。所以其实我会觉得，今天倒不能说中国在虚张声势，中国是它一定要对美国对台军售进行一个反应。所以他其实会自然会去把这一个可能会影响到这一个川习会哦，他一定会把这一个议题这一个想定先在这个时候去抛出来，去让美国去警告美国。那再加上大家都知道，其实现在的一个美台军售最大的问题，倒不完全是美国要不要卖，对，而是台湾现在这一边关于国防预算或相关的议题。所以其实这一件事情，这一次的一个美国对台军售，我个人会认为倒不会影响到川普访中的一个行程。林老师，简单请教你哈，也有人说这个军售还是一样军售，但是呢，在交付的时间上面，美方会保留一个很大的空间跟弹性啊。简单的回应一下。这一边的话，其实最主要的原因是因为美国自身的一个量产的一个能量的问题，它倒不是说是因为说要在这一个交付台湾，所以要跟中国啦等等有一个中间的谈判，或者中间有一个缓冲期。主要的原因还是在于说，现在美国在制造武器上面其实已经是有落后的一个状况。我们继续来看的是川普对全球发动的对等关税战呢，被判定违法，因为在2月20号这一天呢，美国最高法院6位大法官对上3位大法官，6比3判定了这个对等关税是违法的。那目前各国也都在想啊，如何因应后续的混乱，因为真的是很乱啊。这个从10%到川普隔一天呢，他不是一开始呢这个否决了大法官。他说大法官这个做出这样的判决让他很不满意，所以呢要立刻提高10%，全球都一样。后来隔天又说要提高到15%，从18到15才1天的时间。好，那《华尔街日报》最近也报道说呢，目前至少在美国国内造成的混乱，就是呢看到1800家的企业提起告诉，他们要求联邦政府退款，并且每天都有新增的案件。那这些公司呢，当中看到画面当中，你看到这个像 Costco 啊，还有 Goodyear 啊，还有呢邦诺书店这些知名的公司，而且呢，他们大多都是在最高法院做出裁定之前就已经先提告了。判决出炉之后，可能又会有更多的企业加入，包括呢现在已经看到的有 FedEx。美国律师界也预期啊，未来恐怕会出现大量的诉讼潮。白宫国家经济会议主席哈塞特，他被问到这个15%的全球关税什么时候生效，他说他认为这个事情还在讨论当中，取决于现有谈判的进度以及既定协议的状况。另外，美国贸易代表 Greer 也表示说呢，目前关税的税率是10%，之后部分国家会调到15%，有些国家可能还会更高。可是我们也知道，这一次呢，这个判定违法之后呢，川普现在说从10%，现在又要调到15%，然后要实施150天之后呢，要不要再延期？要必须通过国会的讨论。我看目前的一些分析跟看法，哈，说这次至少有一个重要的意义。吴岳老师，我请教你啊，认为说美国最高法院其实在重新划定美国总统经济权力的一个范围跟边界，你不是无限制的这个扩张你的权利啊。那川普也在社群发文说，他要求重审哈，他说有没有重审的可能？他打一个问号。我也查了，这个可以重审，可是机会几乎是不可能成功的，所以呢，只能用其他的法律工具哈，继续的推他的关税。您觉得刚刚提到的，现在美国国内的企业已经陆续的，包括接下来律师界也预期可能会出现大量的诉讼潮，因为这一次的被判违宪应该在预期之内的。早在3个月前我们就谈到嘛。美国的所有赌盘都认为说70%一定会被判违宪嘛？对，啊，那100%的人也都认为川普不会死心，早就有 B 方案了嘛。这个 B 方案就是刚刚你所讲的，叫做122条款。什么是122条款？它主要是针对有关于国际收支的问题。你可以说2025年美国的严格讲，2024年美国的贸易赤字高达1兆美金。2025年，美国的贸易赤字也高达了9000多亿美金，因此这个国际收支是有问题的。因此它可以动用122条款，122条款最多它能够所谓加到15%。但是它最长的时间
也只有150天，必须要国会再重新再审议。对，那它的特色在哪里？它不需要经过任何调查。你用232条款来讲的话，可能商务部要调查；你要301条款的话，贸易谈判代表所要调查，那这个调查时间就会拉得很长。没办法让它衔接的上来的，所以从这个角度来看的话，我们就可以很确定的讲说，它早就已经动用122条款15%的东西伺候在那里的。就是 IEEPA 行不通，它就用122。这个所谓这个15%来讲的话，至少到7月份嘛。对。那7月份它当然可以再一次通过嘛。那严格讲呢，那就在5个月嘛。在5个月之后，当然就选举就结束了嘛。如果他失去了众议院来讲的话，那100%众议院是不会同意的嘛。没错。所以从这个角度来看的话，那第二个。那由于大家都认为说，对川普这样一个被最高法院判违宪的，已经是一个众所周知的事实，所以因此从去年开始，已经有很多什么企业就开始求偿了嘛。对。那你去看一看美国方面，你去看看纽约联准会他们的统计，那这一次来讲的话，从川普征收关税当中，必须要所谓退还不当征收的，大概最少有1350亿，最多到1750亿美金。那涉及的家数大概是2000多家，那最大特色在哪里？纽约联准会统计，川普所严格讲不当征收这1750亿美金当中，有90%都是美国企业缴的，就换言之，都是美国的进口商以及消费者在转嫁的。那如果你去看 Kier， 他们统计更离谱，就96%。川普所增加的那些所谓不当关税，基本上都是美国进口商跟消费者所承担的嘛。所以从这个角度当中来讲的话，那这个司法的诉讼的过程当中，当然第一个，川普一定是反对的嘛。那第二个，司法诉讼来讲的话，他要求4个月之后再来延后嘛。第五个，就算真的打官司，很多人说可能都要到4、5年以上左右的时间嘛。但是从这个角度，第一个让我们了解到说，美国毕竟它是一个三权分立的国家。那确实，最高法院做出的这样一个裁决，认为总统不可能动用国家紧急状态，动辄以贸易关税做手段，而且看谁不爽谁就加谁。是。对，巴西本来是美国的贸易赤字国家，就是看了巴西逮捕了他的美国川普的好朋友波索纳洛，就加了50%权力的工具，对，就50%。看瑞士不爽是32%，就哪里有？可是看谁舒服，就马上可以降税的。对，那这种总统恣意妄为，当然最高法院这一次做出的这样一个决定，那最后我们看这个问题的取决说，可能这诉讼过程当中会很漫长，但是美国的11月份的所谓3号的众议院的选举，将会决定说，川普将来在很多的经贸政策跟关税政策上，是不是还能够像现在的恣意妄为？不过现在已经上看到各国是一个头两个大哈，因为后续要怎么去面对哈，现在当然很多还不确定的，包括10%到15%，连看美国的贸易代表也好，还有包括这个经济会议主席啊，都说还在讨论中啊。那所以接下来怎么办呢？欧洲他们的态度是如何啊？其实也很分歧。像德国智库的一位所长菲斯特，他就说呢。像欧洲呢，可以提供应这个 F-35战机零件等相关的工业关键品。好，但是呢，世界经济研究所的所长叫舒拉瑞克哈，他说，欧洲基于共识决的治理模式，欧洲其实很难适应大国竞争的新世界格局。另外呢，欧洲议会主要政治团体欧洲人民党的首席贸易协商代表则表示，我们实是别无选择，只能够延后批准程序。以厘清美国贸易政策的状况，就是以拖待变啊。最近也看到了前往中国大陆访问的德国总理梅尔茨呢，他表示说，德国欢迎并且鼓励中国大陆企业到德国投资。中德双方还签署了5项政府之间的协议，那还有一些相关的一些出口哈，包括了这个德国猪肉的出口要先恢复来做铺路。另外呢就是协议，涉及有关重启鸡爪产品这些对中的相关贸易。好，回到川普的关税我们说川普的关税权力被限缩，没有骨牌效应，也有蝴蝶效应它的这个波及的部分怎么看？目前包括我们提到的德国还有欧洲接下来的反应这个制作单位这个标题下得很好，没有骨牌效应，也有蝴蝶效应那蝴蝶效应原本讲说是巴西语的小蝴蝶煽动色朗会带动千里之外的这个德州产生强大的龙卷风，这个德国这样的一个小步呢，有可能带动整个欧洲的政经结构的重组，甚至整个世界秩序的一个重塑，所以这值得期待。不过我们要特别讲一点2026开春以来中国迎来了元首访华潮，
有8个国家元首访问中国大陆哈。一开始是韩国李在明带头，后来有乌拉圭、爱尔兰纽西兰、加拿大、英国、法国、德国等8个国家，扣除农历春节。包含在里面，平均1个礼拜来一个，所以说他们的外事部门帮的应接不暇。我们在台湾也看得很羡慕哈。那特别强调就是说，里面包含法国总统马克龙，那英国首相这个斯凯尔，还有德国总理梅尔茨里面，应该属德国梅尔茨最有分量。一方面，德国是世界第3大经济体；另外一方面呢，中国就是德国最大贸易伙伴，所以它分量最重哈。当然了，有一些媒体或名嘴会解读成。这个欧洲国家已经要背叛美国，要这个所谓的反美侵华，这也是过度的这个渲染了哈。坦白讲，就国家利益而已啦。因为这个梅尔兹他在今年2月中旬的慕尼黑安全会议有讲到一点，就是说既有的旧秩序已经不复存在，那对于美国的不成熟依赖也不要再存在了。这意思就是说，过去美国当老大，那欧洲各国当护从这种模式已经慢慢被破坏，所以他们走入一个吹东风的一个风向改变时代。但是呢，这是国家利益的一个纯粹考量而已。举例来讲，因为中国毕竟在新能源还有 AI 领域算是世界的这个领先地位，那么德国过去是中国的老师，现在已经变成中国学生，不跟他合作，还是要跟谁合作？所以只是单纯的国家利益，因为为了最大的利益来谋求。那当然我们要注意了，欧盟也不是铁板一块，当然有德国、匈牙利、西班牙、爱尔兰这些务实派，也有欧盟委员会，还有法国这些死硬派，根本认为要脱钩的。那也有这个他们认为说要跟中国保持距离的，也有所谓骑墙派，像北欧、东欧、中欧一些小国。所以未来还是要看待说国家利益，而不是说单纯的反美侵华。是，欧洲最大的一个问题，其实是在于说，很多事情就是共识决哈，所以很多在意见分歧的时候，你就搞不定，最后大家统一一致口径的一个对外的一个做法或者是一个立场。好，那当然，川普呢，其实画面上也看到哈，就立刻就发文哈，对于这个最高法院判定他的用 IEEPA 这样的一个方式来发动全球的对等关税呢是违法的。他说呢，不要高兴得太早哈。他说，如果有国家因此选择耍花样，就要后果自负啊，要面临税率更高、更多的关税。那另一方面也看到了欧洲复兴开发银行呢，他们认为呢，人工智慧热潮推升了美国对于科技相关产品的进口，包括半导体在内，所以使得呢，出口相关的像是中欧、波罗的海的国家，比如说保加利亚、罗马尼亚会受惠，经济成长率将会加速至3.6%，到2027年呢，进一步会上升到3.7%。还有在下方这个 Verix Maplecroft 的亚洲研究主管也表示，虽然说这个眼前的负担有所减轻啊，但是法律上的转变增加未来。特别是出现有更多针对性贸易工具的风险啊，所以从科技业来看哈，这个行政管制却可能会影响接下来的出口额度，而且特别是 focus 在科技业，它会远大于其他行业。黄老师怎么看？这代表是不是未来的科技管制会越来越多？我刚刚很仔细在想 Rima 到底在讲了什么。他这一段我就觉得听君一席话，如听一席话。他讲了这个针对性的贸易工具的风险，其实最后还是站在说，川普今天要不要出来针对某些特定的议题去开刀？那耍花招这件事情，目前主要出口的几乎都是美国的同盟国，那很明显看来是一个红色供应链跟非红供应链的一个问题。所以我才觉得 Rima 这个评估，我会觉得，听君一席话，如听一席话。但我们反过来讲，到底会发生什么一些比较针对性的问题？比方说军民两用技术，一些精密机械，比方说我今天在微影光学的部分，那我可能要做比较精密的移动的时候，我有没有办法做到比较精密的解析，还有我的光路设计？那我可以针对特定性产品去加课关税，去避免技术外流。但这可能是非红供应链与红色供应链之间的一个竞争。那或者像一些特殊化学品，就有些国家就是可以把化学品做到纯度特别高，就让良率提升，然后甚至到一些关键的军用、民用的一些技术上。那这个其实才会是一个真正会去针对性某些特定科技产业的一个制裁方式，但目前看起来，我觉得发生的意味不太大，在于说，大部分都还是美国同盟居多，那反而是他为什么要去处罚自己？那不就是帮中国去对他最大的敌人去送出了很多资源过去？所以我倒觉得
不太会刻意的跟针对科技去管制进口美国这件事情。倒是他会不会把一些人才想挖到美国去做他们在地的一些人才开发，这个才是另外一个层面需要去思考的问题。就透过手段把人才反而，不只是制造业回流，人才也都回流到美国。就像他的一个计划。台积电不就是他的一手棋之一嘛，就把人都挖过来。不像刚刚黄老师讲到说，这次的关税被判定违法之后，其实很多觉得谈了个心酸的，也都是美国的盟国居多哈，就觉得说我们千辛万苦了谈了1年多，结果呢最后谈了，然后说从这个10%现在变15%，那接下来该怎么办呢？大家都还在伤脑筋中。马上回来。美国总统川普呢，预计在今年的4月份要到中国大陆去访问，态势目前看起来是越来越明朗。那川普最早提到这事呢，是在1月23号，他在空军1号上面呢接受媒体访问时，他公开了这项行程。美国驻中大使庞德伟也曾经透露，川普回邀中国大陆国家主席习近平，在今年的8月到9月这段时间回访美国。但现在外界也看原因跟美国的其中选举大概脱不了关系。好，那即便呢，中国大陆内部在1月底传出了中央军委会的副主席张又侠，还有中央军委，同时是联合参谋部参谋长刘振立2人遭到立案调查。但川普呢，先前被问到这件事的时候，他只表示，他强调了，他说在中国只有一个老板，这个老板就是习主席。而在年前，我们也看到了美中俄3国的元首在2月初彼此也先通过了一个热线电话。川普2月4号晚上呢和中国大陆国家主席习近平通话。那事后呢，川普向外界表示，中方考虑进一步要采购美方的农产品，包括在第1季要把戴亚豆的采购量提高到2000万吨。那习近平方面则是重申，台湾是中国大陆的领土，美方必须慎重处理对台军售的问题。好，现在问题来了，黄老师，我先请教哈。那么4月份现在看起来态势，中美2国的元首会这个川习会呢，态势是很明朗，而且没什么太大的变化。但是从先前的讨论到最后启程互访，这之前应该已经很多事情都谈定了哈，不然可能连飞都不会飞。那我所以请教，在4月份的第一次会面，这是今年川习2人的第一次会面。现在也看到了，先前在2月4号通了热线，而且提到了军购问题啊。您觉得在4月份的川习会，可能的几个重点方向会是什么？对于北京来讲尤其是在对美工作上面，过去30-40年来，最关键的就是台湾问题。那么一路的演进到现在叫做台湾是中国核心利益中的核心，是不可逾越的红线。所以在4月份这个川习会的时候，应该会台湾问题是躲不掉。我们再回看2月4号那个通话，其实这个美国总统跟习近平通话之前，习近平是先跟俄罗斯总统普京通话。那么中俄通话的内容应该跟中美不一样，但是中间也有一些重叠包括伊朗的问题到底要怎么办乌克兰战争要不要结束？可是就美国来讲的话，我觉得川普去北京最重要就是 trade deal，就是能够把这个交易能够把它实质化。为什么呢？一方面是川普本来就希望能够跟中国大陆在除了关税以外，也在广泛的贸易上达成一个协议。另外一个方面就是今年美国有期中选举，他要把经济搞上来是他这个重中之重。所以你看，在我们现在回想2月4号那个时候通话的时候，有谈到要加买玉米，而且是今年的第1季有谈到这个石油因为委内瑞拉的事情。就是能源，另外就是美国最在行的飞机引擎，这些其实川普到大陆是去做生意的。那个通话之前，我们看到很多国际局势的变化，会发觉，到底4月还要不要去啊？对，就是中美之间问题那么大，可是我觉得那通话的那个讲话的内容，让我感觉双方都想4月见面
感觉上双双方都希望4月这个不要有任何的变数，不要有任何的变化，但是先把自己的条件都开出来了。美国要的是经贸，特别是在经济议题上面。那中国方现在要的是特别军购的部分，是这个部分会怎么谈呢？这个军购，我觉得要分2个来讲。第一个就是我们在农历年前啊，这个沸沸扬扬的就是1.25兆台币的这个特别军购条例，到底要不要过？那要不要进程序委员会？吵了很久。那在这个之前，美国有一部分正式通知国会的啊，这个1110亿美元的这个军售项目，这些东西都是中国大陆极端敏感的啊，就是如果全部都准时到达，做好训练，然后能够发挥战力的话，我们可以说新一批的军购很可能会对中国大陆决定用非和平手段对付台湾的时候，它会遭到比较顽强的抵抗。当然啦，美国在交货的期程上面，这个一直没有办法依照当初合约来走。那这些钱投入以后，过去的 F-16交机那么缓慢啊，等到特别条例的特别预算走到最后1年呢，第一架还没有飞回来，那可以想见，就是国会对于再投入那么多的钱是有疑虑的。所以老师觉得川习会先前也讨论的沸沸扬扬的第4公报，这个部分的可能性，您觉得？我觉得美国有相当的动力啊，因为第3个联合公报是44年前，你想想看，世界局势的变化，中国的国力，那有很多的变化。所以如果在中国的立场来讲的话，就是说，如果要处理好未来中美竞争的关系，这个战略竞争，如果能够走在一个双方都能够感觉到是相对稳定的道路上面的话，这个第4项联合公报是有一个引领的作用，应该跟军售也会有一些关联哈。那就看了，因为中间还牵涉到台海两岸关系如何发展的问题。因为先前的3公报，还有包括台湾关系法，其实都围绕在所谓的军啊，就是这些防御啊，主要就是一个中国原则或政策，另外一个就是对台军售会不会有变？那这个东西其实在1992年老布希总统宣布对台军售150架 F-16战机以后，这前面3项联合公报只剩下一个一中，其他的东西都已经变化很多了。所以两岸之间现在大家在看的是说，今年尤其在军事上面哈，那会不会因为军售，然后呢造成态势的转变？那川普呢曾经被媒体追问啊，会不会担心说解放军在一开年就进行这个清洗整肃，对于中美关系的稳定，或是刚提到的台湾议题上面有产生任何影响？川普的回应是呢，他密切有在关注这件事情，而他认为呢，习近平在中国大陆备受尊敬，习近平就是中国唯一的老板。还有一位领导人呢，在这个美中元首会面之前呢，他是很想先跟川普来一场会面啊。这个人当然就是日本首相高市早苗。那日本共同社也报道说，高市希望在川普访华前呢，先来安排与他的见面会谈，确认日美同盟关系的稳固，而且共同商讨对华政策。回顾这次日本的国会大选呢，我们看到高市在先前受访时也强调，他并不是主张，因为他针对了所谓台湾有事，日本就有事这个引发的冲突、引发的争议哈。那他强调说，日本主动对中国大陆采取这个军事行不是啊。不是主张日本主动对中国大陆采取军事行动，而是如果台湾发生严重事变，日本需要优先联合营救在台湾的日美公民。那如果美军遭到攻击，但日本袖手旁观呢，就会造成日美同盟彻底瓦解的这些疑虑。所以文佳老师对于日中关系在今年想要回温，日本外务省会给高市什么样的建议？您觉得？我首先来看呢，其实这个日中呢，这个今年要见面的领袖。要见面机会，我想是非常之低哦，可能性很低哦，因为来自一个其实在2月8号，我想高市早苗领军的这个自民党改选呢，也获得了胜利嘛，哈，那因为什么胜利？基本三个原因嘛，第一个他本身他就是一个铁娘子。就是英国的铁娘子的一个自居，而且他是对接了安倍2.0加上
川普的2.0啊，所以彼此之间呢都是一种保守而且呢相对右派的，所以他们之间呢是彼此之间是更加的紧密哦。那第二个，他胜选原因当然就是他的经济政策等等哦。那第3个就是他的外交跟安全保障哦。因为其实台湾有事等日本有事，其实这也调动了日本国民整个对他的一个支持啊。因为毕竟这个日本呢，其实他的从战前到战后，其实他都是以偷亚入欧哦。他认为就是日本有优越感，那刚好高市长们调动。这个日本的优越感呢，就是他要置于中国，不受制于中国。这个底气之下，这个自民党的在众院的改选是当然是获得胜利嘛，那所以这样的安排的话，可能就是说，既然是他对中国是强硬的，所以他此时此刻他也不容易去跟这个习近平去做一个见面哦。此外呢，我想刚您所讲的是是有个梗哦，就是我们记得那时候这个高市早苗10月21号就任首相哦，接着1个礼拜就跟这个川普先见了面哦，见完面之后才去见了这个习近平11月初在那个就是先美后中嘛，对，就是先美后中，然后接着在11月7号才在国会里面提到说台湾有事他们会启动所谓的集体自卫，集体自卫权哦。那集体自卫权的概念就是它会跟随着美国。那其实如果说一旦台湾有事，那当然跟随美国就是他会就发动所谓的一个后勤，或是说一个情报等的一个协助嘛。那我想说，如果这次呢，这个川普他当然希望去见了这个习近平之前呢，能够跟高市早苗来见面，来做个交换意见哦。那这样子可能也能把这个不管是川普的意志跟这个高市早苗的意志，把它联合起来哦。那当然对整个一个美国、中国跟日本3方面呢，其实是比较稳定的，所以我想说呢，此时此刻我觉得日本还是更需要美国的引领哦。那其实这个态度会不会见面，或者是说见面的对话是什么？我觉得还是以川普的意志为意志。所以有可能会排在川习会之前，高市就能够如愿的跟川普见上一面吗？您觉得？还是说通个电话？我觉得应该是会见面了，因为毕竟他们之间是非常的这个 body 会见面，因为毕竟呢有这见面的3分情，那能够有效的沟通，那也让这个川普去这个中国呢也更有底气啊，因为毕竟有日本这个所谓的安全的一个大家一个连接那这样对中国而言的话是形成更大的压力因为毕竟现在这个美国呢对中国其实是一种威慑。是用联合的威慑的力道。那如果说有先争取到日本的支持，那当然去中国，那谈起来当然也会这个压制这个习近平的一个气焰。了解。2026 4月其实还有一件大事情就是川普对全球寄出的对等关税满1周年了。川普在2月初的社群上面，他发文他说他们已经跟印度。就是特别跟印度总理莫迪呢达成了一项贸易协议，对于印度所课征的对等关税将会降到18%，印度股市还因此一度出现大涨。彭博报道说呢，川普因为印度向俄罗斯买石油而施加的25%的关税将会移除。而美国供应管理协会最新公布，2026 1月制造业采购经理人指数达到52.6，重新回到了50以上的扩张区间，远高于路透社所调查预期的48.5这不但创下了2022年8月以来的新高，也终结了先前连续10个月处于微缩区间的走势，显示的是美国制造业的动能有明显的复苏迹象。那现在马上就要满1年了，这个关税这搞得全球真是天下大乱陆老师觉得真的已经达到了川普现在从这些数据来看或者是说有没有哪些实际的数据？除了我们提到的，还有一些现象可以观察，川普对全球发动的关税战达到他的战略目标吗？我想他有局部的达到他的所谓的战略目标，因为他的战略目标当时有3个，第一个是减少他的贸易逆差，增加他财政收入；第2个是推动制造业回归美国；第3个能够重建他整个供应链的经济的安全。那在贸易逆差这方面还没有办法解决，因为美国去年2025年还是贸易逆差非常的大，这一点还没有办法在短期之内改善。那至于让制造业回归美国这一部分开始初见的成效，不管日本、韩国，我们台湾都希望去美国设厂，这就可以看得出来，我们希望在美国的投资能够增加，这会增加美国制造业的这个能量。但第3个呢，它的供应链的确在台湾、日本、韩国这些国家的这个支持之下，
它会获得一个程度的这个保障。那至于你说它的替代指标的话，像制造业的这个采购经理的指数，确实大家预期48.5，结果是52.6，确实升高很多，表示美国制造业开始活络了。但是这也另外引发了一个问题，会不会有通膨的现象产生？因为目前为止，通膨只有微幅的，还没有整个效应，就关税所产生的通膨效应也没有发挥出来。但是美国的联准会的主席一直很担心通膨，所以他一直不愿意降息，这也是他们在通膨这方面的控制还不错。那至于它 GDP 的成长也不错啊，去年2.2到2.6之间啊。那第四个呢，它这个在就业方面也还不错，所以它在替代指标的方面表现的是不错。所以它战略目标有些达成了，有些还没有达成。是。那今年2020年是它的关键年，检验川普对等关税是不是能够达标，是最好的一年，因为今年要面临它的期中选举，对，这是最好检验的一年。2026确实是非常诡谲的一年哈。刚才特别请3位来宾、3位老师呢写下对2026用一句话或者一个字、一个形容词啊来预判一下今年。来，我们来看一下黄老师，你写的是险哈，这个几秒钟来讲一下为什么险。研究国际关系看得越多担忧越多，确实有很多风险存在。OK， 那如何集体去风险？大家多努力。好，2026是很险的一年。文甲老师是写变与不变。是不是看呢？其实从国际关系的角度来看其实一句话是能够这个道破这一句话的意思，就是没有永远的朋友，没有永远的敌人，就是变。对，那不变就是就是只有永远的利益就是不变。因此呢，我们在看到这个国际关系可能要讲到说每个国家都每个利益跟的立场。好，2026还是充满变的一年。来，罗老师，我认为是乱中还是有序，因为只要川普他是一个信奉，就是他不信奉多边主义，他信奉就是双边对谈的一个人，所以他认为大国政治可以解决很多问题。那如果他笃信这样的概念的话，那大国可以在很多争议纷争当中，譬如说2月4号跟这个习近平通电话，那习近平跟这个普京通电话，都是一种大国政治的一个方式来解决问题。那我们预计今年可能俄乌战争也会告一个段落，如果没有特殊的，因为目前看起来谈的都差不多了，我认为也会告。那至于川普跟欧洲的这个国家的关系呢，虽然是有点混乱，跟过去美国跟欧盟国家的相处有点不一样，但是呢，我相信还是有一定的规则可循。只要这欧洲国家找到跟川普的相处之道的话，应该问题都还可以解决。好，所以有很多的风险，有很多的变化，但是呢，希望还是乱中有序。